看看这些黄金，网传在北韩生产的黄金啊，一辆载有200公斤的金条的武装车辆在运往首都途中遭3名蒙面劫匪。这批价值1200万美元约1亿人民币被当场抢走，至今下落不明。根据 RFA 这也不知道是谁啊报道北韩消息人士透露，11月中旬2名全副武装的朝鲜士兵押送这批黄金前往首都，但这辆武装车在新义州到首都的1号国道上被拦下来，三名蒙面劫匪突袭，车上的士兵迅速遭到制服，完全无力招架。事发后，劫匪带着黄金是扬长而去。当局得知消息后，立即宣布新义州、惠山等边境城市进入紧急状态。国家保卫省和安全省的调查小组来到新义州一带，四处翻找劫匪与黄金的下落。报道称，北韩每年生产2到4吨黄金，大多送往管理执政党资金的神秘39号室，小部分才送往北韩中央银行都给了胖子。据了解，在北韩黄金是无法交易的，因此这批遭劫持的黄金应该是要运往国外找买家。北韩当局不但出动大批人员四处搜查，还发广告传单，说看到有人持有黄金或者打听走私船走私黄金的，立即举报。还有消息呢，说和中国边境的这个地方布满了军警担心他们从这里逃掉。